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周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小蘑菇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奶酪棒。里边有跳跳糖。汽车钥匙糖果。小蛋仔棒棒糖。奥特曼巧克力。闪光火鸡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糖果。吃这个葡萄口味的。